迈入第19届嘉义市科学168教育博览会，推广大自然科学体验。4年前由嘉义市负责筹办的爬树活动，现在已经是科学168活动的热门项目之一。虽然活动伫户外办理，但是伫一前2天就吸引11个梯次，超过500人参加。想要体验大自然爬树的小朋友，伫这2天会当把握机会，直接到科学168的现场来体验。鼓励囡仔培养探索自然的精神，和对着环境影响的爱护之心。嘉义市科学168教育博览会特别伫咧户外架设树攀体验区，由透过编辑教练训练的专业团队来指导参加囡仔正确的树攀技巧和安全知识，让囡仔和家长拢会当拥有优质的大自然探索经验。在科学168里面，小朋友除了动脑之外，他也要动手来做。那更重要的就是我们再把树攀活动加进来，就学习让他能够体验一下这个一个在做科学研究的时候，树冠层有什么这些的生物啊，这些生态环境，它跟地面是不太一样，所以这是在储备他做科研的一个能量。第二个部分，他也在挑战他自我，因为有的孩子有比较怕高。所以他可克服他自己心理的一个障碍，做这样体验活动。第3个当然就是学习技巧，这个攀树的这个技巧。那它中间除了技巧之外，还要搭配一些的体力。所以可以讲，树攀活动呢，对孩子来讲是一个完整性的一个完整的学习。科学168教育博览会举办进入第19届，在4天前先检到嘉义市东郡会理事长的市长吴炳辉，感觉到树攀是相当趣味，而且值得推广的大自然科学体验活动。这是嘉义市东郡会负责筹办，现在已经正做是科学168活动现场上届热门的项目之一。透过一步一步向上攀爬的过程当中，启发囡仔追求梦想的勇气和决心。嘉义市政府呼吁想要体验大自然树攀的小朋友，伫咧7月18号之前，会当把握机会，直接到科学168现场，感受树攀的乐趣。透过实际的操作和观察，让囡仔用友善的方式和树木对话，培养和自然环境的连结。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你好，我是卫生局的防疫人员。好，今麦登革热做危险的时阵，高峰期，咱要预防登革热，配包的4个口诀：巡、倒、清、刷。巡、倒、清、刷。对，经常去巡一下，看我们如果出去院子运动，就去看有没有多余的积水容器，好，巡看，如果有的话，就把它倒水，因为有一点点水，蚊子就会在里面下蛋哦，哈，减少那个积水容器，好，没必要的汤啊，咱尽量来用掉，哈，再来恁刷洗，如果咱有进水的汤啊，咱爱给它刷洗一下，不要让那个虫卵附着在那个桶壁，遇到水就爆发来，好，咱大家身体较健康的，好。谢谢。大哥你好，我是市区登革热防治人员哈。因为咱起来就得咱那个菜园啊，那就是有很多的水桶，因为呢就这无好管理，所以咱希望讲你会当像安尼，做迄种较大桶的，迄个细桶的就拢家收起来，我做完收只安尼，甲你放在用过来放在房仔发起来，安尼一种管理，较袂有生登革热的迄种斑纹安尼，为着大家环境好，应该是无问题的，好，感谢你，感谢你。各位乡亲，大家好。登革热是由斑纹传播的疾病，传播的速度会很快，请大家要特别注重环境的清洁。如果有废轮胎的地方要清除，否则应该打洞，避免积水。敏慧在这里拜托各位乡亲一起动手清理家园，最好每天落实巡、倒、清、刷，共同创造干净的家园。登革热的防治，大家一起来。是登革热，一定。